我这次去台湾呢，碰到一个朋友啊，他跟我讲啊，他是刚刚从荣总去做了一个肝细胞治疗啊，还做了一个泌外体的输液，因为他年纪比较大了，那两个关节都不太好。这个肝细胞和泌外体啊，到底在治疗这种退化性的老年的关节疾病方面有什么作用？它在我们其他的健康方面有什么样的好处呢？我们今天呢，通过一个具体的案例来探讨一下。健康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那我先给大家讲一个例子，因为这个在我当年做住院医生的时候啊，这样一个治疗的结果是不可能的，但是在今天呢，它就实现了，那就是要感谢我们的再生医学。这个病人呢，是一个35岁的年轻人，他在一次严重的车祸当中呢，受到了脊髓的损伤，就导致他下半身的瘫痪。而医生就告诉他呀，这种损伤很难完全恢复，但他呢，并没有放弃希望啊，在朋友的推荐下呢，他就来到了一家著名的再生医学中心啊，希望通过最新的治疗方法呢，来恢复健康。那么到这个再生医学中心啊，那医生们就为他做了详细的检查，就确定了他的脊髓损伤的程度。那治疗团队呢，就决定采用肝细胞和外泌体联合治疗的方法，这是一个创新的治疗方案，旨在呢最大限度地促进这个脊髓的再生和修复。啊，我不知道哪位朋友可我解释一下，为什么台湾喜欢把线粒体叫粒线体，把外泌体叫泌外体？首先，我们说一下这个肝细胞治疗啊。这个肝细胞大家都知道啊，是我们身体里面一种呢可以演化成各种各样的器官的细胞啊，起到一个修复作用。所以呢，肝细胞呢，它就像一个万能的修复工人，它可以变成各种各样不同类型的细胞来修复脊髓组织，包括呢，它变成神经细胞。所以呢，如果我们给小明注射肝细胞的话，这个肝细胞呢就可以变成一个神经细胞来修复它损坏了的这个脊髓组织，就这么个概念。啊，当然呢，这个肝细胞它是有免疫特性的，所以呢，这个肝细胞呢常常只能来自于小明身体的本身啊，就是把小明的血抽出来啊，把他的肝细胞分离出来再注射回去啊，是这样一个概念。它主要是从骨髓中采集。在实验中培养，然后扩增，然后呢，让它的数量呢足够多，它在打回去的时候，它能够分化成一个神经细胞。它必须经过一段时间培养，再移植到小明受伤的这个脊髓的部位。所以呢，这肝细胞呢就像一个修复工人一样，它努力修复和再生受损的神经组织。那这个泌外体是个什么东西呢？泌外体实际上是它在体内发挥作用的时候啊。分泌出的一个小泡，哎，这个小泡里面呢，除了没有这个细胞的这个生物学特性啊，像 DNA 以外，它里面什么信息都有。换句话说呢，这个小泡如果跟另外一个细胞融合，那就会起到肝细胞的作用。也就是说啊，它像一个会计的投递员啊，把这个修复的材料、修复的信号啊，发到更多的细胞里面去。让它们起作用，特别是发到其他的肝细胞里面去。这个外泌体怎么来呢？就要从肝细胞把这外泌体取出来，然后呢再进行培养，最后把这个外泌体呢注射到小明的脊髓周围。所以呢，外泌体带了非常重要的修复信号它就让各个受损的组织呢开始非常活跃的进行修复。如果把肝细胞和外泌体结合起来的话，这样的工作效率就很高，那么我们再说一下这个肝细胞和外泌体呢，到底有什么样的区别？肝细胞它在这个修复受损的组织和器官方面非常有效，比如说心肌梗死后的心脏修复，脊髓损伤后的这个神经修复，还有就是白血病淋巴瘤的这骨髓移植它的优势呢就是。多功能可塑性很强，有长期的修复能力，但是它有三个缺点。第一个呢，它免疫排斥，因为这个肝细胞你不能够拿别人的肝细胞给自己用，会产生免疫排斥反应。另外呢，这个未分化的肝细胞它可以引发肿瘤的形成，
另外呢，就是肝细胞的这个生产、培养、这个移植成本都非常的高。那么泌外体呢，它实际上是细胞分泌的一个小泡膜，它带有蛋白质、脂质和 RNA 这些生物分子，它把细胞之间的通讯啊给你完成了。它没有免疫特性，所以呢，它不产生免疫排斥反应。啊，它有很强大的调节免疫功能，啊，减少炎症和促进啊组织修复。在组织修复方面呢，它不如肝细胞那么厉害，但是呢，它也是非常强大的，抗炎作用也很强。尤其是它可以各种各样的方式使用，它可以注射，可以吸入啊，可以静脉输液啊，所以呢，它比较安全，也比较稳定啊，不容易产生免疫排斥，可以给其他人做治疗。那它的挑战就是生产和纯化是非常严格的啊，这个影响到效率和成本啊，还有就是它的标准化问题。所以呢，大家如果想用这个外泌体进行治疗的时候啊，在美国一定要选择那个 FDA 啊批准的啊作为药物水平的这样一个外泌体。当然现在没有一个药物，它是一个实验性的药物啊，现在是已经有的啊，我们很快呢在北方医学中心呢也会提供这方面的治疗，大家有兴趣可以跟踪我们的这个进展哈。那么回过头来说这个小明这个案例，小明经过这样一个肝细胞加上外泌体的治疗呢，几个月以后啊，这个奇迹呢就发生了。首先呢，他的恢复感觉了，几周以后他就感觉到，哎，腿部有感觉，轻微的触痛、温度的变化啊都有啊，这个让他非常的激动，是吧？另外呢，就是运动也慢慢开始恢复，有些力量可以简单的步行，啊，这种改善啊，它是在今后的几个月持续的治疗当中，这个在以前呢是难以想象的啊。我们认为以这个脊髓截瘫呢也很难再恢复，特别是外伤性的。那么这个结果呢真的是非常的神奇，所以经过1年多的治疗啊，小明的生活质量得到很显著的提高，他不仅能够独立行走，还能做一些轻度的运动。啊，这个呢就显示了这种，在肝细胞和外泌体的结合在再生医学当中呢起到了重大的作用。但是呢，大家在使用肝细胞的时候啊，肯定会想到它的免疫排斥力的问题、促进肿瘤的问题和费用的问题。其实呢，泌外体的费用呢也不低啊，这都是目前我们面临的挑战。但是不管怎么样，这个再生医学啊，实际上是我们身体有一种自我修复的能力。我们只是把这个能力呢，给它人工的放大了，把它用在一些特别需要它的病人身上啊，就会起到非常神奇的作用。如果您自己有这样的需要，请联系我们北方医学中心，我们可以提供咨询，看看这个疗法呢对你适合不适合。不管怎么样吧，我们再生医学的进步呢，给我们很多的病人带来新的希望啊。随着这个技术的不断发展这个肝细胞和外泌体疗法呢，会在更多的疾病中发挥作用。总之一句话吧，虽然外泌体呢是现在再生医学的明星，但是肝细胞呢远远没有过时。